不舍得啦，不舍得，不舍得，因为他很可爱。没有看过，哎呦，知道，现在很流行。看过，在网络上 ，Facebook 看到。有啊，在网上，知道啊，因为我有做。舍得啊？不舍得，因为我觉得有点残忍的感觉。不舍得啦，这样可爱。可以啊，舍得。不舍得，很可爱啊。不舍得，因为他很可爱。不太舍得，因为他很可爱啊。是头吧，身体吧，狗狗的脚趾头就好了呗。非要吃的话，我会从尾部开始吃，应该是脚吧。它的脚，可能从后面吃起吧，它的脚。好吃，非常好，嗯，很香，好吃，很滑。没有什么特别，就巧克力蛋糕啊，感觉不太像蛋糕，就是 cream 可能冰淇淋这样子融合起来的感觉。20多吧，20多块跑不了吧，20块以上吧，应该要10多块一个吧，18块以上吧，50令吉，15块这样子吧。3分啊，有它的卖相蛮好看，然后其实吃起来也不会说很难吃这样子。我给4分，因为可以给它有带进步的空间。5分，因为它在底下的饼干衬托那个蛋糕，然后它带出那个饼干的香味，又抢不掉蛋糕的味道，很香。4分，还可以再进步一点。5分。因为它非常好吃。4分，因为我吃下去就是没有 expect 到是蛋糕感觉，可反而是比较 cream 的，好像比较 ice cream 的感觉这样子哦。5分，因为是我做的。大喜山坡，正能量。